去日，唐蕾首次公布老公金泰友和孩子合影，女儿 Summer 梳着小辫子骑在爸爸身上眺望远方，一家人在沙滩上三只脚合在一起幸福美满。2010年，唐蕾与韩国导演金泰友合作电影《百秋拾》初始。2013年10月，在韩国拍广告期间的唐蕾与金泰友再次相逢，后发展成为恋人。2014年7月2日，唐蕾与金泰友订婚。8月19日，两人的婚纱照曝光，正式结为夫妻。2016年8月25日，唐蕾在香港产下一女。10月17日，唐蕾首次公布老公金泰友和孩子合影，女儿 Summer 梳着小辫子骑在爸爸身上眺望远方，一家人在沙滩上三只脚合在一起幸福美满。女儿 Summer 梳着小辫子骑在爸爸身上眺望远方，一家人在沙滩上三只脚合在一起幸福美满。唐蕾和丈夫金泰友。